花莲县府近年来推动家户装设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的装设，而消防局也将爱心单位企业捐赠的住警器提供给独居低收入户使用。而根据统计，因为住警器发挥作用，减少了55件的火灾案件。而花莲知名企业提拉米苏精致蛋糕董事长刘敏贤慷慨捐赠了3000颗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给花莲县消防局，由县长徐尊伟代表受赠，并感谢爱心的企业回馈社会大爱精神。花莲月前接连传出火警，虽然没有造成人员的伤亡，但是大火无情吞噬数栋民宅，让不少店家心血付之一炬。有鉴于此，在04-03强震之后，捐赠3000多个台湾百年陶瓷老玩盘义卖的提拉米苏精致蛋糕董事长刘敏贤再次展现无私的义举，慷慨捐赠3000颗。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给花莲县消防局捐赠典礼，并且在花莲县1楼大礼堂举办，由县长许生卫代表受赠。这个3000颗，我想消防局会做好最好的安排、最好的配置。那有一些已经装置3年、5年以上的，我想这个部分你们也要去把它做再一次提醒或是汰换。好，家里其实不只要一颗，家里是其实。要不要每一个房间都要有？要，对不对？好、哦，然后这个可以放在抽油烟机上面吗？不行，反正那个副议长哦，这个很正确，我不用问傅轩，因为傅轩都知道。所以在这里装要装对地方，还有一个家不能只有一个，所以这个我们还是要透过大家来宣导。县长徐生表示，根据统计，自108年以来，花莲因为住警器成功示警，已经大幅减少55起火灾案件造成的生命财产损失。其中有不少住警器是来自社会越爱心单位以及企业的捐赠，让独家以及低收家庭能够获得生活安全上的保障。记者金文华报道。